沿着河沿一路走，选来选去，还是原来的老钓点比较理想。前方的芦苇太浓密，鱼儿很难能游得过来。这小环境不是天堂，胜似天堂呀，简直就是钓鱼人的圣地。找一个的9米，打个窝，量不要多，半罐都可以。来了，下来。来吧，小了。又是八字鸡。哎呦！这一条稍微大一点。哎呦，没看出来口，小呀。都是这样的鲫鱼。来吧，这条个体大一些。基本上都在1两以内，这样的瓜子鸡。个体都不大。河面虽然涨水了，但是鲫鱼的个体总的来说都不大。1个小时的渔获，鱼口和周围的环境虽然都很好，但是遗憾的是鱼的个体太小，再玩下去也没什么意义。我回家去吧，走吧走吧，还不乐意走呢？回呀，傻瓜！回吧回吧，回到你的自由世界去。